到帐篷被强劲的风吹到，都快要垮下来。几个人拿着杆子试着稳固帐篷，外头还下着雨，有人穿着雨衣参加，也有人干脆撑伞，不过伞都快要被吹到开花，人也站不稳。雨水不停穿过上方的棚子滴下来，整场婚宴就这样配着雨水进行。不过台上的新人和客人都见怪不怪。那个菜进来跟汤进来的时候，原本是这个火房那边看是烧烧的，进来这边的时候是温的，刚刚好，哇，马上就可以喝了。大家都嗨在最高点了，外面也嗨了，里面也嗨。包括这个风跟雨也加入我们呐。原来这场婚宴原定在5号举行，但因为天气的关系没有船班，新人滞留在台湾本岛而延期。7号好不容易搭船回到兰屿，晚上席开43桌宴请亲朋好友，没想到东北季风却来搅局，刮起了11级的风势，现场惊呼连连。新人直接撑着伞敬酒，大家笑说反正遇水则发，整场喜宴顺利的进行。